我婆婆这不是回加拿大了吗？回去之后就跟所有家人安利中国有多好。现在我婆婆、我公公、我2个小姑子都在申请年假，今年夏天要一起来。他们首先被我婆婆安利的就是中国的搓澡文化。有一天晚上在铁岭，人家所有人说这是搓澡。温迪本来想拒绝，但一看人家的架势怕挨打，最后只能从了。但走之前他说，去搓澡也行，但是我只有一个要求，你们等我一下，我去取一下我的泳衣。我以为他逗我们玩呢，结果人家真的穿了一套连体泳衣就去搓澡去了。上了搓澡台，搓澡之后啪就打他一下。你说你洗个澡怕人看？温迪说，难道不就洗澡应该怕人看吗？那我洗菜的时候也不怕你看呢。搓澡师傅把我叫过来让我翻译说，那你说像他这个情况，我是搓2面还搓4面啊？温迪说搓可见面，搓可见面。然后搓澡师傅就开始搓，一边搓一边说，你这个票啊本来是带奶搓的，但你说你穿的挺乳糖不耐受的，我也没法往你身上倒奶呀。你说那我收起来了啊。温迪等家坐起来了，所以这个奶是给我的。搓澡师傅说，对呀，那你也不能搓呀。温迪说，对呀，但是我能喝呀。早达过来，咱娘俩一人一袋，来给奶炫一个。早达还挺感谢他奶，说谢谢奶奶给我一袋鲜奶，奶奶你是因为想让我长个儿变得如此慷慨吗？他奶说，你想多了，奶只是一个巧合。如果我的门票带的是醋搓或者盐搓，我更给你；除非我带的是酒搓，那我就自己喝了。搓完澡，温迪基本就放飞自我了。之后到了洗浴中心2楼，就彻底迷上东北搓澡大套了。我说温迪，2楼这个是自助餐，你别不好意思。但是呢，反正这儿的自助餐就这水平，没啥好吃的。没想到温迪十分激动。我找了整整30天的中国美食，我在加拿大每周末攒钱去买的中国美食，我来到中国居然没有，我差点都放弃了，我准备回加拿大吃去了，今天居然在这儿找着了。不是啥呀？你说蛋炒饭呢？我以为你们中国人1天3餐都吃炒饭，难道不是这样的？说自从1979年的春天就不是这样的了，就不是这样的。温迪非常懊悔呀。刚才楼下袋装奶喝顶了，早知道有这么好的菜，我喝了3块5那玩意儿干啥呢？早达说，奶呀，那个奶和这个饭指不定谁便宜呢。然后在自助餐区，温迪展现了自己作为奶奶虽然爱孩子，但坚决不溺爱。这自助餐区它有冰激凌，但是它收费。温迪想来想去，给自己买了一个，被拿铁要走了，温迪就又买了一个。然后拿铁这个自己吃一半的，看奶奶有新冰激凌了，又去管奶奶要新的，上来就要啃。温迪，拿铁张穆赫兰，你已经2岁了，你应该学会为自己的行为负责，但是啃老这一套跟我绝对不好使，不信你问你爸去。拿铁气的表示非常不服，要赶紧长大好跟他奶抢。我说那就没办法了，你想靠爱绑架你奶不太可能，想决斗你只能长高点。春天都到了，我们领拿铁早大出来玩，晒晒太阳动一动，抓住黄金期长一长。主要是下一次奶奶姑姑们大部队都来了，他俩不高点都抢不着冰激凌。迪巧刚上线了一个亲子飞盘游戏，运动成长飞起来挑战，你们也快加入吧！不光动得多，还得吃得好，回家都吃点有营养的，再来点迪巧小黄条 K2 钙，独立包装更卫生，进口钙大品牌，值得信赖。现在加拿大那边一家人都很激动，都要来铁岭整大套。我当时一听脑袋嗡家一下，哎呀妈，这老多人！但大黄媳妇的回答非常明确，你们来也行，但是家里不够住，你们得在附近找酒店，大概一晚上一个屋500，你们做好预算。我公公一算，这开销也太大了。温迪邪魅一笑，老公，我跟你说那个炒饭天堂带包宿，搓完可以睡68一晚上，还给牛奶，而且炒饭随便吃。她老公说，谁跟你一样人，谁爱吃你那便宜玩意儿？人家我爱吃炒面，爱吃炒面。哎，俺家俩孩子去参加一场婚礼，当了一次花童，我就发现俺家张拿铁呀，他净操那个没用的心。这是一场中西结合的婚礼，新郎是澳大利亚人。我们家早达呢，这是人生第1次当花童，但是张拿铁呢，他在铁岭已经当过2次花童，在花童这个工种上，人是经历过就是专业培训的。每次婚礼的头一天晚上，他要被拉去彩排，所以从严格意义上来讲，张拿铁属于一个老婚庆。那么咱们这个老婚庆啊，他第1次来参加西式婚礼，还是有一些不适应的地方的。婚礼的头一天晚上，俩孩子还在家彩排了一遍，结果走到台中间这个位置的时候，咱也不知道突然间是谁的哪一部分的基因被唤醒了，突然间整这么一出。观众在哪？啊，观众在这儿。让我讲讲这边，不需要你整话，这是小鹿和汤包的婚礼。你就让我讲两句呗，讲两句呗。第2天我们这不就去婚礼了吗？到那一看有很多外国人，我就看那现场的中国人呢，亲戚朋友啥的都在操心什么吃的呀、衣服啊，啥都张罗好没。但是呢，外国人来参加婚礼，他不管是多亲近的人来参加婚礼，就奔着一个玩儿。婚礼开始前3小时就已经开始喝多了 ，party 尽兴，人家在澳大表现得非常自如，而张拿铁又出现了短期的不适应。然后这不仪式就要开始了吗？那张拿铁是个老婚庆，那他之前接受到的培训是会有人给你喊口号，会有人控制你的速度，到哪儿有一个点位已经画好了，你就在哪儿停，这都是步步有规划的。今天呢，就是什么指导都没有，就是随意走随意撒。张拿铁就回头看着他的队友们，就问走到哪儿啊？没人搭理他，他又问那谁喊121呀？无奈这些人一个是不在乎，一个是听不懂，根本没人回应他。当时铁哥那个心操的呀，皱个小眉头。你瞅瞅这帮人无组织无纪律，每个正形，我这一天我这心操够够。于是当主持人一说，因为下面有请花童们，张拿铁瞪着一双恨铁不成钢的眼睛，踩着六亲不认的步伐直勾就过去。
翟瑶达那天像一个公主一样美，我在那看的我都醉了。我一眼没瞅张大铁，人已经过去了，而且气性太大了，直接绕过了新郎出去了。大胖媳妇都没看着他儿子，问我翟瑶达走完了，真好。张大铁啥时候出场了？我说已经出去了，陪娘家姐去了，发烟呢可能是。啥时候他上了？马上。这天折腾起来比我们自己结婚都累。带我们安全回家的是24款理想 L7，家庭5座旗舰 SUV， 适合我们家庭出游。后排皇后座是我的最爱，SPA 级10点按摩，特别解压。再让理想同学帮我们放点孩子们爱听的音乐，旅途就是一种享受。回到家我就特别想逗一下俩孩子。我跟翟瑶达说，我说你看你说你那么美又那么专业，那爸爸妈妈结婚时候你咋不来呢？那别人的婚礼你都能去呢，你妈和你爸的婚礼你居然都不来，为什么呢？那你告诉我为什么？我不知道为什么，但是 I'm sorry。张姐过来。你为什么不来妈妈的婚礼呢？婚礼是只有去的呀，我去过。你哪有年轻时候？别臭白话，你就没去。让你下次叫我肯定去。哎，你们看这个老太太是谁？她是我从加拿大大老远飞来的婆婆温迪，因为和草莓园产生了贸易纠纷，她在街边卖了2小时草莓。误会是怎么开始的呢？前2天大胖媳妇下班回来，拎回来好几筐草莓，跟我说他们学校组织了一个活动，就带着所有学生去草莓园随便摘回来3筐。那咱知道，那肯定是学校提前就包场拿钱了，但对她来讲那就随便摘。然后她妈妈温迪就听了，什么叫随便摘？大胖媳妇说就是随便摘。第2天我们都去工作了，温迪当敲我爸屋门，我爸一开门，温迪眼睛直勾的。我要去草莓园。我爸说你先不要急，我不是不领你观光，我都列好了。周6咱们去长城。温迪说我要去草莓园。我爸说周天再去故宫。温迪说我要去草莓园。我爸说长城有1000年的砖。温迪说那也不让我随便搬。我爸说故宫瓦上都有金钩。温迪说那也不让我往家抠。他俩的对话就陷入了僵局，一个想打开文化枷锁，一个只想要免费水果。我爸架不住他这么虔诚，后来没办法，我们一起带他去了草莓园。到门口，我爸问人家说这咋收费呀？是计时的吗？那草莓园老板吧，他有口音，很严重。他说不计时，一进45。大胖媳妇以为自己听懂了呢，赶紧给他妈翻译。一进45，进了一次45，听着没？拼的是待机时长。温迪说好，然后就进去了。薅草莓薅完道说我想上厕所，可不可以出去？大胖媳妇说一进45，出去再进90，你自己考虑吧。温迪挺到最后啊，那温迪在里面那根本不是60岁老太太状态。草莓园不都一坑一坑的吗？他主攻第9坑，薅秃了都带剪子去的，最后摘了8斤，要不是上厕所憋不住了还摘呢。抱着草莓乐呵要走，在门口让人拦下了，说总共8斤，要付360。温迪一听，抱着草莓倒着原路就退回去了。跟他儿子说你说有没有办法我能把草莓安回去？大胖媳妇说安啥呀？你心眼太实。这草莓园30行草莓，别人薅草莓都是这儿薅一个那儿薅一个跳着薅，你可倒好，薅草莓尽可一行薅，你薅完那行只有草没有莓。人后边来采摘的游客以为第9行是绿化带呢，然后就没办法了，得结账。温迪只有现金，人家只收扫码，温迪就只能求我爸代付。但是吧，他摘这6盒草莓，一半没熟，都是绿的，我爸就不想给他交这钱。温迪楚楚可怜的看着我爸，我爸就躲着他。我爸说你说他要摘都熟的，我就买了。你说他傻了吧唧摘了4斤绿草莓，我不给他扫那个码。我爸把手机付款码一扣，就绕着他走。温迪抱着盒绿草莓就追逐。大胖媳妇搁旁边一看，跟我说你说他们俩这个状态属不属于青梅竹马？咱爸多少有点插翅难逃。我爸最后呢把草莓买了，但是温迪也是体面人，青梅竹马之后还是要把钱还给我爸。出了草莓园，发现大街路边有卖草莓的，于是大胆加入了他们的队伍。大胖媳妇说自己有课，打车跑了，温迪带着俩孩子当场就卖。不是，我不认识。温迪很执着呀，卖不出去坚决不回家。最后是咋劝回去的呢？我跟你说，大家人还得是有文化，得懂法。最后是我爸跟温迪说你呀来中国拿的是探亲签证，你今天卖草莓，哎，哪怕有1块钱的交易额，那就涉及中外贸易往来了，那你得办商务签，否则你拿着探亲钱在中国牟利，那是会被罚款的，你知道不？我爸话还没说完呢，温迪铺盖卷卷好了，走了。